2.0，凯云陪你守护全家再升级。最近呢，新冠肺炎搞得全台湾，其实不止全台湾，全世界都人心惶惶。大家只要听到这个声音，哎呦，就开始害怕了。这个是搞笑影片，但是真的发生在我们的生活中，对不对？哇，对呀，我才刚刚从日本啊，不是刚刚从日本回来。哎呦，不要跑，我都想跑，节目都做不了。不是年前我去日本度假嘛，哈，刚好放寒假带小孩去，哎，真的很夸张哦。坐电梯在饭店呢，我们要上去房间嘛，然后check in就好，对。结果我们跟小孩子一讲中文。我看到日本，你还没咳嗽啊？对，我们不是咳嗽，刚才你那是咳嗽夸张，我不是咳嗽，我光跟小孩讲说，我们几楼要按而已哦。你知道那我看到里面的人应该是日本人哦，把那个报纸哦跟杂志，每个人都这样贴住脸，真的不夸张，这是我真的亲自遇到，光讲中文就有这个问题。其实现在大家真的是谈这个新冠肺炎就色变了哈，因为大家都知道新冠肺炎一个症状就是发烧跟咳嗽嘛，所以大家只要一咳，现在要小心一点了。连我们在门诊都是啊，因为我们门诊前面有2个护士小姐嘛，那天跟诊的时候，有一个小姐不知道干嘛，突然间咳了一声，因为她要戴口罩嘛，她一咳一声，因为我们那跟诊小姐坐的椅子都是像我们现在这种的，另外一个马上脚一踢地滑走，哇，撤退，全部都滑开，然后下去就问她说：“你昨天去哪里？”因为她是礼拜1看诊嘛，6日放假嘛，就问她说。有没有出去玩？有没有出去玩？开始问他接触史，对，因为我们有职业病，接触史，你就最近遇到谁？最近遇到谁？真的，最近咳嗽，大家超紧张的。所以我讲一个病人就很夸张，是他从记得今年是109年，他是108年1月。就去年12个多月、13个月多前，他得了 A 流，就 A 流好了，可是他就是咳嗽咳没有好，就他继续吃了超8、9个月药，到我们医院的时候是108年的12月，我说你咳嗽咳那么久，他说没办法，就是 A 流好了之后，抗生素吃完了 ，Climiflu 克流感吃完之后好多了，可是他咳嗽咳了9个月、8个月都没有好，那我说你这样子有什么特征？他说就是沙哑，而且他咳嗽咳到半夜都咳醒，甚至他瘦了8公斤，所以我们听说感冒会瘦8公斤嘛？应该不会吧？所以我们就跟他说，你这可能是胃食道逆流。果真他去了西医检查，就再去肠胃科检查，果真是胃食道逆流造成的咳嗽不止。所以他最后用了正确方法，终于把他的咳嗽处理好了。所以咳嗽大家不要马上想到是新冠肺炎，很多状况都会有，对不对？刚刚提到胃食道逆流，那听说有一些患者原本没有在管他的咳嗽，最近赶快跑来治疗。对，最近因为肺炎的关系，所以其实一般的门诊量，肠胃科门诊也都降低很多。但是最近因为胃食道逆流咳嗽的病人反而增加很多。那这种病人他就是因为他平常不管他也没关系，但是因为最近咳一2声就会害怕，别人害怕，他也害怕，就会跑过来。第一个，我有碰到最近一个患者，大概50多岁一个女孩子的病患，失踪了半年之后才又回来门诊。我说你为什么平常都不回来，最近回来？他说因为他现在咳一2声不管是家人、朋友，甚至坐车子，他都会受到很大的一个压力。他说拜托吴医师可以帮我赶快治好吗？不管什么药都没问题。后来我这个病人用药物治疗之后，1、2个礼拜内他就好很多了。那第二个还有另外一个案例是他40岁一个男性，那个年轻人，他常常会像这样子就。清喉咙，然后清完之后他会有点白痰出来。他本身也没抽烟嘛。那最近也是一样，同事朋友听到这种清喉咙不舒服的感觉，对，他就会害怕，说是你是不是有感冒了，然后有去哪里玩。但是后来这个病人我们做胃镜之后，看到其实胃食道逆流是还好，它是所谓的这种神经敏感性的喉球症。所以，因为拜肺炎所赐，这个我们胃食道逆流看咳嗽的人真的变多了。这个医先惊底少，过去久咳的人也都觉得没关系，最近害怕别人误会，赶快来看诊。那要先带大家厘清到底是肺部的问题，还是肠胃的问题造成的咳嗽，有没有什么不一样？我觉得应该要看4点一般常见的咳嗽，当然除了肿瘤除外了大概就是感冒、过敏、气喘，还有胃食道逆流。
其实一般的感冒大家都知道会有感冒的症状嘛，你自己就会鼻塞啊、流鼻涕啊、喉咙痛嘛，过敏鼻子过敏你自己也知道嘛，你长期早上起来就是鼻塞一直流鼻水可能比较不会喉咙痛，这种咳嗽你自己大概都会知道的另外就比较气喘的话，有人比较不知道，但是如果你比较严重的话，你至少呼吸会有一些哮鸣声嘛，对不对？所以我还说，如果你是长期咳嗽的话，这3种一定要先排除嘛，最后才会去想到胃食道逆流了。基本上胃食道逆流你就想想看嘛，胃食道引起的咳嗽，基本上它就要有胃或者是食道的症状了比较会有一些跟咳嗽没有关系的一些症状了所以说，如果你咳嗽合并有肠胃道的一些症状的时候，你就要小心是不是胃食道逆流了啦。你可以用第一个。就像江医师讲的一样，一定要先看耳鼻喉科跟胸腔科，只要是急性突然发作的。那如果你的咳嗽是属于长期2个礼拜、3个礼拜都持续一直没有好，那我们就要还是要考虑是胃食道逆流。其实胃食道逆流患者他就是因为脏器消耗不良、贲门松弛的时候，他会逆流，所以吃完饭之后会特别严重。像我们第6点，吃完饭之后再咳嗽，这个比较像胃食道逆流。另外就是因为贲门松掉当你平躺的时候，胃里面的食物胃酸会往上逆流到喉咙，这些患者在躺平的时候会咳得很厉害，但是如果你把枕头稍微垫高或坐着睡觉的时候，他反而不会咳嗽。如果当有这样子的情况下，就可能是胃食道逆流。当然还有一些患者的咳嗽，他的胃食道逆流是早上起床口臭，嘴巴会臭，然后会苦苦的、酸酸的，喉咙会烧灼感，这样子的然后就开始接着咳嗽，这个也是比较胃食道逆流造成的咳嗽比较像。那喉咙卡卡就是最常见的来看我们的门诊，它就是因为咽喉卡住，好像被人家掐脖子，然后一直清痰。这样的病人其实不常见是过敏，大部分也就是食道逆流或是敏感性的咽喉炎。所以胃食道逆流为什么会造成咳嗽大部分都还是这个逆流酸刺激到咽喉，甚至呛到气管里面，这是第一种可能。第二种，有些患者是他其实只是食道受伤发炎，但是这个食道还有一个反射的一个神经，所以它反射到脑袋里面，让支气管产生咳嗽。所以胃食道逆流会咳嗽，就是有这2个机制。好，所以这是可以区别的。那就中医来说呢，你们听这个咳嗽声有什么可以区别的地方？听声音对我来说很重要，所以我常在诊间听到外面有谁咳嗽，我们说是谁？是谁从武汉回来吗？我们就立刻要知道外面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我觉得听声音比把脉，还有就是开药，我觉得还重要一点，就是在于为什么声音那么重要。第一个是当流感，比方说不管是 A 流啦，或是已经是 B 流，或是我们说的一个武汉肺炎的那个新冠状的一个肺炎流感，它是非常咳嗽声音非常的急促，他进诊间之后跟你把脉，可能连续咳了5、6次、7、8次，2分钟内一直的咳，而且他的咳嗽声音是从胸口一直震动出来，有才是对，一直咳不停，很厚重的声音，厚重中带有喉咙的声音，还有鼻子、鼻腔、耳朵都有共振的声音，非常的粗重。但是呢，有一种人是他有预备动作，预备北第1、第2先做。鼻涕先这样做，他是鼻涕倒流，他是先把鼻子的鼻涕先清到喉咙，再咳嗽出来。他是一种鼻过敏的咳嗽，甚至他就是刚才说敏感性胃食道逆流，这轻轻的就好了，它没有造成一个非常大的噪音，这就你知道安全了，应该不会是肺炎的问题。那最重要是有一种叫冷咳，是它其实要么就不咳，一咳到不能自已，咳到捷运上全部人吓死了，就要么不咳，一咳1分钟以上，叫冷咳、过敏咳。它其实有时候呛到一点点的丙肝穴，或是冷热温差变化，说咳半天，它其实没有痰的声音在里面，可连续非常咳完就没事了，就是一个比较冷咳的情况。OK， 所以中医还可以听声音来辨咳嗽。是。主任，那所以大家觉得哪里痛，其实可能就是胃食道逆流，对，所谓的灰球心。灰球心其实有2个地方啦，2个地方。第一个地方在这个心的下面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叫贲门的地方，也就是胃里面最酸的地方，在这个地方，然后它也是这个地方接食道的位置，叫贲门的地方。那种胃酸在这个地方，它逆流的时候，它就会这边就很不舒服，会痛。那第二种位置就在这个典型的这个地方，胸口会有点热、闷、不舒服，然后甚至会痛到后背去。OK， 所以这2个地方都有可能是小心是胃食道逆流。了解。好，我们今天提说，咳嗽其实胃食道逆流也会，然后还有很多状况也会。为什么特别提胃食道逆流？因为其实它这个胃酸很强嘛，所以它这一路过来对我们的杀伤力，甚至很多癌症都有关系。对，因为那个胃部大家知道那个 pH 是大概3到4，它是非常的强酸的。可是胃部有黏膜，而且很厚，所以一般来讲胃是可以挡住那个强酸的。可是你其他地方通通都不行，所以如果胃酸直接流到小肠，没有小肠去中和的话，小肠也会被它腐蚀到烂掉。可是现在你想想看如果胃酸逆流到食道，食道是没有所谓的什么消化液可以来中和这个东西的。
一般来讲胃酸很酸嘛，对不对？对。可是它基本上不会直接流到你的那个肠子里面去，你食物会下来，底下门才会打开，它才会下去。所以被食物中和加上小肠液中和之后，实际到食道的时候，到那个小肠的时候，那个胃酸已经没有那么酸了。可是今天万一倒霉你的胃酸在底下逆流上来的时候，这个食道没有什么东西可以中和它，这个就很可怕。你看，一般来讲，食物下去到这边，东西下去，然后胃酸哇，像波浪一样，然后这个上去，这边就开始了。逆流上去之后，这边就会受伤，这边就会受伤了。啊，久了就可能产生病变。受伤之后，如果产生病变的话，可能这个就是我们讲的那个从胃食道逆流变成那个食道癌的四部曲啊。像它如果越来越大，你吞咽东西的时候就会有困难，就会觉得好像卡卡的。这个就是我们刚才一直在讲那个四部曲。一开始的时候，那个逆流上来的时候，可能只是轻微的发炎。那发炎久的时候，你会变什么？那个食道的那个表皮就开始有点变化，往癌症的地方变化。更久的时候，你都不理它，它基本上就会转成癌症。转成癌症之后，刚开始也不会有症状因为那个食道是一个蛮松的管子，可是等到它变得比较粗的时候，你吃东西就开始会卡到了。对，所以还说这个其实这个过程会很久啦。但是一般来讲胃食道逆流造成的食道癌还是非常少数啦，大部分还是抽烟、喝酒那些车槟榔造成的比较多啦。对，这种比较少。对啊，是我碰到有一个患者他其实大概50岁左右的一个男性，他是来的时候是已经很瘦了。他告诉我说，他1年前那时候，因为他是本身在工地上班的，他1年前其实常常会去火烧心啊，或者说心下痛啊，他觉得不舒服，他觉得就是胃食道逆流，所以就吃药，确实都缓解了很多。但是他在半年当中开始发觉说，他会觉得越来越严重，而且频繁吃药好像效果要不好，要吃很多颗，于是他去看门诊，看一些诊所啦，只有叫他做胃镜，他就一定要做胃镜，不然看不到里面的问题。对，他说。可是我工地那种上班不好请假，一请假我一整天就没有薪水，于是他就是吃药。那吃药之后他就没做检查，都不知道，直到他前1、2天来看门诊的时候，是因为他已经喝水都已经下不去了。他慢慢的他是会先吃东西，大口吃的时候会觉得梗在这边，然后要喝点水，然后这样动一动，然后摸一摸，他就让他下去。后来他慢慢连水都喝不下去了，这个时候没办法，他一定要来看病啊。对，然后他太太在旁边跟我讲说。他以前是很壮的，不然怎么在工地上班？对，他现在瘦很多，所以这样子的病人，后来我们就马上帮他做胃镜了。他确实就是已经造成食道癌第3期，已经就整个都塞住了嘛，所以他嘴巴也会臭臭的，也会有问题。不过我还是跟大家提醒，就是说，就像张医师讲的一样，烟酒槟榔是造成食道癌最常见的原因。胃食道逆流造成食道癌的机会是不高，但是还是要特别小心。所以要治疗啊，不要让它一直胃酸逆流，然后来灼伤食道。那胃食道逆流其实原因刚提到了负压大啦、太敏感，或者是贲门太松。太敏感，其实像最近大家就很紧张。最近因为那个疫情的关系啊，你会发现那个像我们医院其实病人数都下降了，但是有一科呢，就是因为大家太紧张了，病人数都没有减少。哪一科？就是身心科。真的，那天我们身心科医师还在讲，他说哇，我看把个医生都没人啊，好像就觉得对，然后他说他的病人，因为病人其实身心科他本来平常就已经有在忧郁或是躁郁了，所以碰到这一波，其实大家更紧张，睡不好，所以反而就。常常就是完全都没有说不去看医生，就如期就是什么时候约就什么时候来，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一波其实是蛮严重，而且会产生很多问题，包括我们医院曾经发生，就是有一天晚上啊，有个病人啊没有戴口罩，那我们最近不是规定没有戴口罩一定要戴口罩，对，不然的话会罚钱，对，但是他就是硬闯。然后我们晚上的那个警卫比较少嘛，硬闯进来，在我们医院奔跑一圈，被警卫这样一直追。隔天我们警卫说，我应该要去看身心科，因为他觉得压力很大。太敏感它就是说我们的贲门这边的神经，在食道黏膜上的神经非常敏感，正常人可以容许1天40次的逆流，不会有任何的感觉。但是这种太敏感，1天40次以内都是算合理的。但是如果超过40次，它这样就是病态。但是小于40次又觉得痛，而且确实是有相关，就叫做敏感性的神经。太敏感的病人里面有1半的患者，他就是可能合并有治愈神经失调的患者。他本身就是很神经紧张的这种，可能 A 型人格极度的有焦虑啊、轻度的焦虑、恐慌或忧郁的病人，在这种压力大，比如说这最近肺炎的疫情，新闻一直播，他其实就会常常会来看病。所以最近胃食道逆流除了咳嗽之外，有些这种太敏感的病人就会增加很多来看门诊的。OK， 第二个负压大，除了搬重物之外，王老师还有遇过什么？负压大大家都知道。这个跟你的体积、跟你的 size 有关系，对，所以你看男生是怎样呢？就是现在副总就是腹部肿胀嘛，就是现在对啊，因为说现在人当公司老板要当总经理，不要当副总。原来是这个副总啊！你不觉得现在很多男生真的过了像我们这种年过半百了，你发现看后面都很苗条，对不对？但是有时候肚子就比较大。对。
那刚才这样，尤其是劳工朋友，他们的工作习惯啊、饮食顺序啦，甚至这个大鱼大肉啊，都比较容易造成负压太大。那另外有几个族群，我发现还有一个就是便秘的族群哦，有很多那种年轻人或者学生啊，便秘族群，我发现现在胃食道逆流，一些小孩子也会发生，就是我发现现在小孩子排便真的不像以前这么的顺畅。再来就是门太松，对，其实胃食道逆流你可以看顾名思义就是胃的东西逆流到食道嘛。那其实来讲，胃跟食道中间有个叫做贲门的地方嘛。其实基本上来讲你只要胃不要太胀，那贲门不要太松，基本上胃的东西是很难逆流到食道上面去的啦。可是有一边的问题就是说，有些人天生贲门就太松，当然有，他有些是因为吃一些东西引起的，比如说我们常常讲的那个咖啡跟酒啊，都会造成贲门比较松一点点。还有人是倒霉啦，天生我们看到这个贲门这个地方这个旁边还有一个叫横膈膜的地方。所以这两个地方都可以加强这个地方的紧度了可是有的人他天生这边就有点疝气，这个地方会跑上来，贲门会往上跑，就没有了这个横膈膜帮忙加压的时候，它可能也会跑上去。所以就门就松松的，然后让这个胃酸一冲就开了，就上去。对，所以我才讲说，有的人他怎么吃都没有好有时候是因为他的贲门肌肉已经失常了。你又忘记戴口罩，你又想干咳，天突穴可以抑制咳嗽。乌龙茶、胡椒粉、白稀饭、白吐司能不能吃？我是不行了。吐司可以吃，它不会胃食道逆流。泡越煮越大，就代表它的浓度越来越够。雷师傅这一道叫做香煎鲜鱼佐姜黄金瓜浓汤。对，它背不起来啊。有背起来，有背起来。咳的时候其实很难忍，像我们播新闻最怕咳嗽，因为真的很难忍得住。有没有什么穴位有任何的办法吗？你看在一个不管是咳嗽或是一个胃食道逆流，它有一个地方是这边都是神经，你让这些神经放松，带动里面的胃或是一个食道或气管比较放松的话，其实有个穴道非常简单，叫天突穴。天突穴它很特别，就是在你从一个锁骨的上面，就是凹的喉结下面的凹陷处，它有一个是天突穴。就刺激它，你好像觉得好像刺激它，好像快要梗到了，或是有一点窒息感，这个地方去刺激它，用力按它，再放松，刺激它，用力它放松，它可以让整个胃整个放松，是个气管很敏感很敏感，对，它是很敏感的。敏感在捷运整个密闭，下一站又还没有到，你又忘记戴口罩，你又想干咳，好，这个地方是一个非常好的快速急诊的穴道，之后就会可以抑制咳嗽。抑制咳嗽，那有一部分它也是因为疼痛的痛，然后就让它通了，去让它比较能放松和减低咳嗽的刺激的呛感。那古代有所谓胃食道逆流吗？对啊，因为胃食道逆流现在就是看到广告说飙高音啦，或是辣妹在那边做瑜伽啦，或者猛男在搬家，好像胃食道逆流很流行。喝咖啡吃甜食啊，是，但是中医以前没有胃食道逆流这名词，我们常看到有一个人就是这样子。江医师，你不要再攻击我了哈，就西施捧心，有像啊，很传神，东施效颦，讲东施效颦，就西施捧心，他就觉得很不舒服。那你说西施是心病吗？那你也知道说心脏内科心病不可能那么久，心病应该是一这样子就心肌梗塞啊，不然就是2尖瓣突出就去挂急诊叫救护车，不可能捧心捧那么多，你还捧心。所以中医有一个叫做胃是在心下，所以胃食道逆流我们叫心下痛。所以你觉得西施捧心是因为西施胃食道逆流？小女生又瘦，不像我那么胖，又瘦，喜欢吃甜点，又喜欢耍脾气，心情不爽，所以我们就看到说胃食道逆流的人就是这样眉头深锁，然后就口吐酸气，口苦口臭。你这样改写历史了，大家都说他心脏病，你说他胃食道逆流，就压力很大。中医是说对胃食道逆流有3个方向，第一个就是他其实肝胃不和，肝就是主管情绪压力，他因为工作压力很大，上班族症候群，上班熬夜压力。肝气犯胃之后，肝胃不和，所以这种人就是睡眠不够好的啦，或上班族压力很大，容易就是造成个胃食道逆流。那另外一种就是说胃气上逆，这比较常发生在老人家，因为他其实躺下去之后，他这个贲门松掉了，所以他胃气就往上泛酸，所以你常看到是老人家的口气比较重，常会有一些胃酸的味道、腐蚀味道在这里面，就是胃气上逆。那还有第3种人是胃火，就是年轻人，他其实他胃很不舒服，可他总是喜欢吃冰，因为他其实胃里面在小小的发炎，饮食不好，他又很喜欢在那边装成胃不舒服的样子，这就属于年轻人常犯的胃食道逆流。还是跟他吃什么有关系，因为有的就特别容易会造成这个胃食道逆流，所以我们今天要来考在现场的几位来宾，看有没有答对。
如果说容易有胃食道逆流的人，觉得我待会会讲一些食物，我吃到这个食物是 OK 的，你们就往圈那边跳。如果这个不适合胃食道逆流的人，不 OK 的就往叉叉这边跳哦。准备好了吗？好。第一题，牛肉。为什么不行？为什么？为什么？因为牛肉跟鸡肉、鱼肉比起来，牛肉比较容易胃食道逆流，因为它的纤维比较高。答对啦！哇，你们3个男生，我抄你的都抄错，抄你的都抄错，不要抄我的。我要解释一下，因为那个周伟伦吃的牛肉有没有材质都比较差，都太油了。我们一般都是吃比较高档的牛肉，我们那个牛肉比较少一点。好来，所以牛肉跟其他的肉品来比起来的话，确实比较容易造成胃食道逆流，因为油脂过多。好来，第2题，乌龙茶。你们的动作有点奇怪。雷师傅，你是抄谁的？没有，我抄我自己。你为什么跳的有点慢？没有，我跳最快的。那你们2个嘞，怪怪的。好像可以的。乌龙茶半发酵茶，半发酵跟红茶比起来，它是半发酵，红茶是全发酵。胃食道逆流，其实有的人是饭后看你吃，你不要吃太撑。适度喝一点点，我觉得我自己的经验是有帮助。这一题谁答对了？粉红色答对了。哇！来喷干冰。好，来原因呢？其实因为不管是绿茶、乌龙茶或者是红茶，它都有咖啡因。那如果很严重的那个胃食道逆流病人，我们建议就不要喝有咖啡因的饮料。对。你还讲什么发酵、半发酵？你在讲什么？好，第3题，玫瑰盐。玫瑰盐哦，好的。这一题答对了，对不对？好，再回来，这一题都是没有问题的。胡椒粉，可以吃啊，可以吃。以你觉得这一题不能吃的？为什么？不要。对，因为其实，在调味料里面包括胡椒盐呐，然后另外葱姜蒜这种比较刺激性的，其实对他们对某些病人来讲，其实他会感觉。可是我很能吃啦，那是因为你没有胃食道逆流很严重。好，所以到目前我们的常胜军是周医师继续保持。因为我有胃食道逆流。接下来我们再来下一题。好，下一题是白吐司能不能吃？我是不行了。白吐司能不能吃？吐司可以吃，它不会胃食道逆流。所以这次反而是王老师对了。OK， 白吐司是干的。OK， 好，麦茶 OK 啊。麦茶没有咖啡因啊，有什么谈呢？麦茶为什么？麦是麦炒过以后很香。你麦茶，麦茶。我先听是什么？因为我的理由是因为那个美亚蝶的广告，其实它因为美亚蝶都甜甜的啊，蛮糖分的。麦茶无糖。如果是无糖的情况之下，麦茶它是没有咖啡因，所以它是可以。可以的。OK， 但是如果有糖的话，如果有糖，那当然就是那个。所以这一题有争议嘛？哈，因为他没有讲无糖麦茶，所以你才会卡在中间。对呀，我早就想到了。好，麦茶或是花茶，其实胃食道逆流的人都可以喝。对呀，我们江医师卡在糖。对呀。好，来最后一题，来请就答题位置。最后一题，白稀饭能不能吃？为什么你们全部都打叉叉？对啊，大家都答对了。白饭其实是容易胃食道逆流的，因为我们稀饭到我们的胃里面很快就被排到小肠去了，所以有2个情况，它会它很快速增加胃酸，但是因为它又离开了胃，它到肠子去，所以那个胃酸又没有东西跟它中和，所以造成容易胃食道逆流。第3个是你稀饭它有很多汤汤水水的，胃病的胃食道逆流患者希望吃饭的时候尽量干饭，饭水分离，不要喝太多汤汤水水，就比较不会往上冲。所以答对了。对，所以干饭比干湿分离，干的比湿的好，而且白饭大家会讲，连空气都吸进去啊。白饭白吐司才是比较好的。应该是说我们在那个水分跟汤头的时候，最好是分开2个小时。比如说你中间吃饭，那如果你真的有很好喝的汤，那你不得不喝它，那我们建议就是至少1-2个小时之后再喝汤或是水，就把水跟汤那个食物分开。好，来，你应该是冠军，冠军在这里。我们刚刚的冠军是周医师，所以呢，周医师要告诉我们，你说你本身有胃食道逆流，所以才会知道哪些东西能吃，哪些东西要避免。那有没有什么穴位同时可以减缓胃食道逆流，然后非常时期大家需要免疫力又可以同时有帮助？
对，因为其实穴道有数百个，我们找到了两个穴道是4种穴，4种就是数百穴道里面，中医的古中医找出4个最好的穴道，其中有2个叫内关穴，另外一个叫合谷穴，它是等于是4种总管全身最好的地方。第一个就是我们说的内关心胸胃，所以内关穴是管胸和胃的问题，合谷就面口合谷收，所以合谷也是一个4种穴之一。那内关穴其实找起来很简单，就是你把它用力。手用力之后，握拳在2大筋中间，它走在水沟中间，然后3指横幅，从手腕开始，手腕横纹下去，3指横幅，这地方叫内关穴。内关主管一个胸闷，或是说晕车、恶心、呕吐，甚至胃食道的胃酸分泌过头，都会有一些这方面，我们可以用。内关穴是刺激按摩它，用按摩棒也可以，用手心或是说手的一个拳头的一个指节，都是可以去刺激它的。对，抠它可以，有指甲它抠它也 OK。然后左右各一个，都可以去按它内关穴，它对整个放松，还让胃酸下去是非常好用的。那另外一个合谷穴，就大家常听到，就是打开是凹陷。关起来是山谷的高峰，这叫合谷穴。它刺激的话，对于一个胃痛去放松肠胃也好，胃不舒服的穴道，年纪到了某个30几岁之后，你就开始胃食道逆流。小朋友为什么不会呢？因为小朋友的神经肌肉是强壮的，所以有一部分我们是想说，如何让一个人他年纪大了。它可以让他的贲门或肌肉食道可以比较紧，我们就是把手放这边，搔首弄姿，然后还有一个动作可以做，对，你说扩胸，这样扩胸，大部分很多人都是用肩膀在动，对，这一招比较没有效。你用手第一个扶住后头之后，你把手伸直，利用你的阔背肌拉着，不要这样拉，是阔背肌去拉你的肩膀前后，让阔背肌去放松收缩，收缩你的肋骨让它去动作的时候，去让整个。胸部和背后的肌肉，阔背去拉扯它，让背后的胸部和前面腹部去放松，让食道和气管也能得到一个放松。用这样去拉。你确定你不是在指挥交通？哔这样的。所以很多人说是不是耸肩这样拉？不是，是用阔背肌，我肩膀不动。下有没有阔背肌在动？对，去让它拉。可是为什么另一手要摆在这儿？因为这样子的时候，你还平衡住，你当然可以。这样是高阶，可以耶，也可以耶，2手一起。可是有些阿嬷她可能要先用这样去控制这一块，慢慢的去动作，它是比较好去做食道胃酸不要逆流，然后不让它呛咳的一个好方法。OK， 这也很简单。那怡俐呢？你刚刚当小老师，到底这个胃食道逆流人饮食上怎么样注意，然后同时又可以增强免疫力？好，这个其实我们建议就是有三种类型的食物啦。第一种呢，就是修复胃黏膜部分啊，其实因为只要跟胃有关的话，大家都会提到高丽菜的部分。那主要是银朵跟维生素 P 的部分可以修复胃的黏膜。其实你胃顾好了，免疫力就会增加了嘛。然后预防所谓的肺炎、感冒的部分，其实我们会建议吃绿色的蔬菜。那现在包括芥蓝菜里面维生素 C 跟小白菜里面维生素 C 还有 B 群都非常的丰富，所以我们建议3餐里面有1餐其实要吃到1碗的绿色蔬菜。以原则上来讲是这样建议。然后另外呢，只要讲到黏膜的部分，不管你是感冒、咳嗽或者是胃黏膜的部分，它最主要的营养的第一层保护力其实就是维生素 A。那维生素 A 来自于哪里？来自于贝塔胡萝卜素。所以你可以吃一点比较像那种南瓜啦、地瓜啦，但是南瓜其实是首选。然后另外还有像秋葵的部分，其实都可以建议多摄取。然后最后提升免疫力的部分呢，其实我们建议就是有3种鱼可以选择，一种是乌鱼，一种是五仔鱼，一种是我们台湾鲷鱼。那乌鱼的部分，其实它里面本身维生素 B12 特别丰富，维生素 B12 对提升免疫力来讲是非常有帮助的，抗氧化。另外还有70% 的这个所谓的不饱和脂肪酸，所以可以去抑制发炎反应，所以乌鱼是很好的。然后另外五仔鱼里面的 DHA 还有牛磺酸的成分是很高的，所以提升免疫力也非常棒。然后台湾的鲷鱼熊秀，然后它营养价值又很高，它里面 Omega 3的脂肪酸含量也蛮不错的所以抑制发炎的话，其实我们建议可以吃这3种鱼。OK， 好，那所以我们要请雷师傅来帮我们做这一道集大成喽。蛋白质的补充我们要来自优质的蛋白质，尤其现在疫情那么严重我们建议1天里面真的有1餐可以吃到鱼。你用1汤匙的苏打粉，1汤匙比上500cc，喝掉吗？不用喝掉，请你用这个漱口，维持个10秒钟，吐气，再慢慢的吐气的时候，再慢慢的回来，让这个筋膜舒缓，胃就比较不痛。
我们请雷师傅告诉大家今天要做的料理是。今天要做的这道料理是香煎鲜鱼做姜黄南瓜浓汤。哇，感觉就是金黄色的，金黄色的，对，感觉是这个防护力满分。对，我今天要分2个步骤来做了哈。第一个呢，当然我们要用那个所有的食材呢，先把它炒过之后，再来做这个南瓜浓汤哦。把这个橄榄油放进去之后呢，让它香味飘出来之后，微微的加热之后呢，首先我要放的是蒜头的部分。那当然蒜头呢，我就是把它切对半而已啦，没有过多的去做一些拍打哈。那第二个呢，我们是放洋葱，一样的把这个洋葱碎呢，把它放进去，一起去做一个拌炒。第三呢，我要把这一个南瓜的部分呢，也要把它放进去了。那南瓜我当然把它削皮，把外面那比较粗的皮削掉，但我有保留一些它绿色这个比较薄的一个皮在里面哦。好，一样的放到锅子里面呢，去把这个香味给炒出来。皮的话，因为如果说真的有一些胃食道逆流人不舒服的话，纤维也不要太高。所以其实这样做法也不错。OK， 好，所以我们现在在炒的过程。对。另外这个比较特别，你用了姜黄，对不对？对。好，那现在呢，一样，我现在把这个胡椒的部分呢，先把它放下去做一个拌炒，姜黄也要把它放下去拌炒，让它整个香味是完全出来的。所以胡椒的部分呢，我等一下还要用，所以我稍微去给它放在2/3左右，把它放进去呢，去把整个味道给炒香出来。那姜黄的部分呢，我就现在就把它放进去了。好，如果胃食道逆流很严重的人，你就斟酌这个胡椒的用量吧。对。好，但是这个姜黄我觉得倒蛮厉害的。以这一次这个新冠肺炎来讲，大家在观察各个国家的数字，有一个国家的数字引发了大家的关注。对，没错，就是这阵子我们新闻也在报道就是印度的这个冠状病毒的人数跟日本来比较他们发现印度超过13亿人口，结果现在从2月4号确诊3例，而且已经痊愈了。那从武汉撤侨回去的600多人也都没有感染，甚至往来的1265班次的航班里面，超过13万人也都呈现阴性反应。那但是相对日本呢，你会发现大家就在探讨哇，日本这么严密这为什么防疫上面有一些差别那这2个地方，他发现这2个国家有一个通则，都喜欢吃什么？咖喱。对。所以大家就在研究说，是不是跟饮食有一些关系？当然，姑且印度这个准不准确我们不知道了是不是？因为有的人就会讲说印度因为可能这个检疫的环境没有这么好，所以没有都抓来检疫，也有可能。但不管怎么样，这几年姜黄很红是事实。对，那他们卫生条件其实讲坦白，这个印度的卫生条件不是很好。朋友去旅行1个礼拜回来他说去那里拉1个礼拜，回来再拉1个礼拜，所以可见他们的那个卫生条件很差。那为什么这次在这种所谓的防疫，在病毒上面，细菌很多，但病毒好像比较有抵抗力他们就会发现，是不是在吃咖喱上面的差别？那印度的咖喱跟日本的咖喱到底有什么差别？对，有什么不一样？因为日本咖喱通常蔬果比较多。所以比较甜甜的，比较没有那种比较重的香料味。但印度咖喱不一样各位，如果你有吃过印度咖喱，我跟你讲，你连便便尿尿都有味道，体味都会，连身上都会散发那个香料的味道，因为他们真的用的量跟他们的种类比较多，所以一般的印度咖喱最少会超过10-20种的各种的，甚至中药材在里面。那最主要的大部分就是姜黄。那姜黄让这几年这个医学期刊超过上千篇都在探讨，那对这种消炎对抵抗力啦，还有我觉得最大的关键应该是提高身体的温度，身体温度提高对这个所谓的驱风寒对提高抵抗力，其实我觉得真的有帮助。好，来了，师傅，现在这个鱼放进去煎了。对，我现在把这个浓汤的料呢炒好之后，把它放高汤进去。放一点鱼高汤进去呢，就把它放到旁边去滚煮。然后呢，我现在用这个深海的鱼呢，就是我们那种生鱼片等级在用的那种旗鱼，稍微呢用用我们那个番茄香蕉口味的那种橄榄油，放下去给它做一个煎炒的一个动作啦，就把它做一个煎炒的动作，稍微让它有一点这样恰就 OK 了。怡里，我也想请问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辛香料，如果胃食道逆流比较严重的人要避免，那姜黄呢？因为姜黄通常我们会建议，就是第一个要提高它的吸收率，用油嘛。对。然后第二个就是用辣椒或是黑胡椒。那如果你本身有胃食道逆流人的话，其实你就不要用辣椒跟黑胡椒，你就单纯用油下去的话，其实一点点是没有关系。所以它本身的好处是不错的，对于胃食道逆流人不会造成更大的问题嘛。对，所以我们今天用这一道。对。好，那我们现在呢？好香哦。对，我们现在把这个番茄部分也放进去。那这个是香菇啦那香菇我是把它的香菇的角呢，把它剪下来就剁碎把它放进去，都没有浪费把它放下去呢，去给它做一个拌炒动作。一样呢，我现在呢，这鱼的部分我们现在就把它煎一下，煎得恰恰起来那种感觉。对，好漂亮哦。对。我有准备了这一个
水煮的高丽菜，把它放中间。把它放中间哦。等一下我们要把这个鱼排给放上去。其实 omega 3的脂肪酸它可以抑制发炎，另外提升免疫力。所以其实我们建议一天里面真的有一餐可以吃到鱼，尤其现在疫情那么严重哦，蛋白质的补充哦，我们要来自优质的蛋白质，那就包括鸡蛋啊、鱼啊、豆类啦，或者是你要吃那个红肉里面的瘦肉，我们都称为比较是优质。因为刚刚提到说，牛肉如果是油脂太多的话，反而容易造成胃食道逆流问题。好，把它翻炒之后呢，一样的把胡椒给加进去，一点点就 OK 了。然后把它上一点盐巴，放进去之后呢，这样就 OK。然后这个鱼呢，生食等级的鱼我们大概就说，其实像这个旗鱼的部分呢，不要去把它煎太熟，但是要稍微把它煎一下，因为它其实生食等级可以吃，但是我们稍微去把它煎大概8、9分熟啦，更香，更香，对，把它更香。那肉的话会更嫩。那我们把这个炒料呢，把它炒起来炒得香香的完全呢是炒到完全是有一些上色，然后跟我们有一点像炒番茄糊那种感觉是一样。我们让镜头看一下，所以让它完全呢聚合在一起因为这个配料呢，其实我们在吃的时候呢，它的味道呢会很棒以礼，像我们现在大家都在讲免疫力要维持在比较好的状态啦，平衡的状态。那雷师傅他今天用的食材里头，哪一些也跟免疫力很有关系？第一个刚刚提到优质的蛋白质的部分，然后另外呢，它用姜黄，其实不只是姜黄啊，其实台湾包括葱、姜、蒜，或是一些洋葱类的，其实我觉得建议每天都可以吃到大概半碗左右，因为你其实那个辛香料里面很多硫化素，所以反而你可以多吃一点辛香料来提升，而且不只是预防所谓肺炎，其实还有预防所谓流感，其实我们都建议提供这个辛香料的部分。OK， 好。那现在这个高汤的部分呢，我们现在煮这个浓汤嘛。哇，旁边那锅强棍了。强棍啊，强棍，那就把它关小火嘛。那用一个那种搅拌棒啦，搅拌棒呢要去把这个所有的浓汤的部分给打碎。就直接这样打。直接打就可以了。这你的新玩具呢对。就直接把它这样子打，都完全把它打散。所以不用再倒出来再果汁机。不用。然后这样子很简单，对，把它打得碎碎的。再煮的话呢，会更快。那需要弄到像外头的浓汤都没有渣吗？应该也不用吧。其实我们还是有一些纤维质比较好的。对，因为其实呢，趁我们年轻还可以咬的时候多咬一点，因为将来要用灌药用喝的多的机会多的是对，好。所以说我们闻到非常香，那辛香料本来就是因为随着空气挥发会更煮过会更浓郁，所以它其实它一边煮一边在打的过程中，它有化学反应出来。好，那我们现在把它打，不用打到说完全是浓到像那个浓汤一样，稍微呢把它打到有浓稠度就好，而且。在锅子里面，你看到那个泡泡的部分它越煮越大颗，泡泡越煮越大，就代表它的浓度越来越够。了解。对，有一点要特别注意，就是我们在搅拌的时候，一定要从锅底这边开始搅拌，才不会粘锅。对，就是比较不会扒锅扒锅的话，其实呢，这个浓汤整锅就毁了OK。好，而且我们这里面的所有的东西呢，都要把它完全打到散，但是呢，不要让它完全是融化的，让它保留一点颗粒这样子。好，其实我们这样就 OK 了。要来把这个浓汤的部分先把它舀到旁边去。这真的是高级料理的。雷师傅这一道叫做香煎鲜鱼佐姜黄金瓜浓汤。对，好，那我现在还没有好，还没有背不起来啊。有背起来。对，我放一点这个，再加上刚才那种蔬菜的颗粒把它摆上去。番茄跟洋葱炒的，对，把它炒上去之后，然后接下来呢，好香把它放上一点这个秋葵啦然后放上一点秋葵，你现在把秋葵这样不规则这样给它摆一摆就很漂亮了不用太刻意说一定要把它摆怎么样。好，那你有没有发现我今天戴口罩？有啊，有对，因为他硬要讲他戴口罩。对，因为呢，我其实觉得说现在是非常时期我们一定要注意那个人的那种卫生习惯所以你看我也特别配合了一下，把做菜好朋友把香菜这样放上去之后哇，这样子弄一道呢非常棒的这种鲜鱼料理呢就这样完成了，好不好？来上菜喽！浓汤需准备的食材有高汤、洋葱、南瓜、番茄、香菜、高丽菜、姜片、姜黄、蒜头，还有香菇、海鱼、番茄、香菜、洋葱、秋葵、米酒、香菇、蒜头、胡椒粉、盐巴、意大利综合香料。
起锅放入蒜头、洋葱、南瓜一同去炒香，加入胡椒、姜黄、番茄一同去拌炒，倒入高汤，并盖上锅盖滚煮。起锅将海鱼煎香，加入蒜末、洋葱、番茄、香菇、胡椒粉一同去把它炒香。水煮过后的高丽菜铺在成品盘上，然后将海鱼放在上面，将滚煮的浓汤搅打至浓稠状，最后淋上浓汤，放上香菜、秋葵点缀即可食用。这是雷师傅的黄金浓汤。对，这个其实很像那种汤咖喱的感觉。对，很像汤咖喱。可是，一般人呢要注意，就是说用姜黄粉，因为雷师傅真的是师傅级的哦。一般用姜黄做料理，它会有一个苦味。对，那一般人你可以买所谓的咖喱粉就可以了。对，或者是像我之前教大家那个台版的，就是姜黄粉加一点五香粉，对，就变台版的咖喱。对，所以这样煮，其实你发现那个味道很浓郁，而且不会太苦。那个蔬菜的味道都融在这里面，真是蔬菜的味道都在里头，一定要加蔬菜，因为对于像我是严重胃食道逆流患者，你突然间咖喱饭加上咖喱酱，刺激的话，其实胃酸就立刻上冲，所以你加蔬菜去当缓冲，去让胃酸不要速度很快的上来，其实是比较聪明的方法。非常浓郁，好喝。但如果像我的话，我就胃食道逆流患者就不能一次喝一大碗，对，这样刚刚好。那你自己呢？你自己是肠胃科的专家，你自己平常是怎么样来照顾？我的患者很多就是胃食道逆流嘛，他其实有的通常好发时间在中午的时间或下午的时间，原因都是因为他在中午这个午餐的时间非常急急忙忙的去吃午餐，所以我都跟他分享说我自己的案例，我自己以前在住院医师的时候就是胃食道逆流啊，但是你也是哦，我们会胃食道逆流，越忙碌的时候，其实你的交感神经在亢奋的时候，你没有什么血液力都往到肌肉去，没有在胃里面，所以它的消化会比较不好。我建议在越忙碌的时候，饭还是要吃，或是说食物还是要吃，但是少吃。像我个人是就是以轻食，你就是少量的，少量干为主，不要太多汤汤水水，不要喝太多水。所以我个人的话，在比较忙碌的时候吃的轻食，我就譬如说我去买个御饭团，里面有一些淀粉，然后又干干的，不会很油腻，越油腻的东西越难消化。第二个我会去买个茶叶蛋，那个蛋有蛋白质，而且会比较饱足感。第三个，如果我还会配备那个比如说个燕麦奶，可能就1小瓶的燕麦奶那就喝，因为当然太干也不行啊。对，当然如果你是连这个东西都没有时间去吃的时候，有时候我会备一包那个小苏打饼干，吃进去的时候可以稍微中和掉胃酸。那第二个事情是它是干的，它比较不会造成逆流。所以有些患者他甚至说在睡觉前他肚子很饿怎么办？又不能吃什么东西，就吃苏打饼干，吃点苏打饼干是 OK 的。所以它有中和的效果。对，就是因为胃酸是酸的嘛，苏打本身是那个碱的嘛，所以酸碱中和确实可以改善一些胃食道逆流的状况。除了吞进去之外，很多人胃食道逆流比较严重的，他早上起来之后都会觉得喉咙苦苦的，因为一整个平躺嘛，睡觉的时候都平躺，所以胃酸很多都冲到这边来。要怎么改善这个情况其实很简单你就家里买一些苏打粉，其实非常简单，就是用这个好了。基本上来讲，我们都是拿1汤匙，你用1汤匙的苏打粉，就给它倒进去500cc，1汤匙比上500cc，然后就等它冒完之后。喝掉吗？不用喝掉，请你用这个漱口。用漱口就好了，漱口就好了。对，漱口完之后就可以有中和啊。那不是只有口腔吗？这个口不是叫你吞进去，他一说你胃食道逆流很多都会逆流到口腔那个地方来嘛，他让你这个一整天的地方，大概可以挡好几个小时啦，可以让那个地方比较不会不舒服啦。OK， 这是医生教大家的小秘诀。主任还要教大家一个动作。请问一下，你有接种今年的流感疫苗？没有，没有，没有，还没耶。为什么没有接种？目前认为我自己不需要啊，懒，没有不知道这件事情，因为最近比较忙，所以还没去接种，但应该会去接种了。Hello， 各位朋友，你是不是和刚刚看到的那些人一样，今年的流感疫苗还没有打呢？其实从去年年底开始，政府就已经帮一些医务人员、老人家、小朋友公费施打流感疫苗了。今年2020年1月开始，也可以开始自费施打流感疫苗。但是很多人觉得自己的身体很健康，或是年纪很轻，就觉得他不需要打流感疫苗。其实之前有一个新闻报道，他才23岁而已，他得到流感之后，竟然短短的5天就过世了，因为并发了流感的所谓的重症。这个观念跟我们现在的观念是很不一样的。很多都认为说，得到流感之后，要是一些老人家、小朋友、孕妇这种抵抗力比较弱一点点的人才会并发重症。但是你知道吗？根据卫福部的统计，得到流感重症的3到4成都是50到64岁的中壮年哦。一般来讲，流感的重症可能会并发脑膜炎、心肌炎，还有肺炎。但是为什么这些中壮年反而更容易并发流感的重症呢？我们推测可能的原因是有2个。第一个就是免疫力的问题。
中壮年人的免疫力比较强，所以当病毒入侵他们的身体之后，他们的免疫力会产生非常激烈的抵抗。当你产生非常激烈的抵抗的时候，身体就可能产生过度的一些发炎反应，反而造成了一些所谓的流感重症。第二个是这些中年人，因为自己觉得自己身体很好，所以就会过于轻忽。当他得到感冒的时候，他不会去注意自己的身体，一定要到非常不舒服的时候，他才可能去就医。这时候流感的重症就更容易爆发喽。所以如果你不小心得了流感，又正在服用药物治疗，可是你还是有以下这些症状的时候，你就要小心你是不是流感并发重症了哦。比如说呼吸困难、呼吸急促，这代表说你可能流感并发肺炎了。另外就是如果你有很严重的胸痛，就可能代表你是流感并发的心肌炎了。另外，如果得到流感之后，你意识状态开始有点模糊、意识不清，就要小心流感病毒已经造成你脑膜炎哦。另外就是如果高烧持续72小时不退，也是一个危险症状，要赶快来就医哦。我们现在在这个天气一直变化的时候，当我们开始有一些感冒的症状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小心的分辨，我们到底是单纯的感冒，还是得到所谓的流感。另外，最重要就是一定要记得接种流感疫苗哦。江批一件事，关心健康，所有事。我现在教大家做个心花怒放的这个心花怒放，哎，感觉心情不错哦。对，它主要是要舒缓我们这个前边那个腹部的肌肉，那胃食道逆流或胃痛的病人能够舒缓。那第一个是你可以将你的右手放到你的左手上的膝盖这边，然后手稍微伸，这个左手伸平这样子，眼睛看着这个食指的地方，然后慢慢的转身往上，在吐气的时候慢慢转。90岁的可以在90岁可能这样子啊，年轻人可以走到后面去，看你几岁了。哇！然后再呼吸一下，深呼吸，维持个10秒钟，吐气。好，再慢慢的吐气的时候，再慢慢再回来。你有没有觉得你开始这边有被拉扯到？然后再换另外一只手，也是一样这样的动作就可以了。那为什么这个动作感觉就是扭腰，然后拉伸？为什么跟我们的胃食道逆流？对，因为患者很多胃食道逆流或胃紧紧痛痛，他们会说这紧紧的不舒服。胃部的这个肠胃道的筋膜，它可以舒缓之后，其实可以解决掉一些病人，就不用吃药，让这个筋膜舒缓，胃就比较不痛。那这个动作适合什么时候做啊？不要在不舒服的时候做哦，在你平常的时候，比如看看电视的时候啊，或是你要做伸展的时候，让这边保持放松，你就不会常常胃食道逆流在犯。第一就是我们要把右手放到左边的膝盖，然后左手身体跟肩膀平高，眼睛看着我们的食指，好，慢慢的逆时针往上，看你几岁，你可以到12点钟 ，OK， 然后撑一下，撑个10秒钟，然后再慢慢的转回来。OK， 好，所以观众朋友可以做看健康2.0呢，就是希望大家每一个环节都可以把自己跟家人照顾得很好。那么最近新冠肺炎，大家很紧张，有咳嗽症状或者有任何感冒，哎，还是赶快去找医师做确认哦。而如果你不是跟这个感冒啦，或者是流感什么有关系的，是胃食道逆流，找医生治疗吧，不然这样都没有朋友喽。健康2.0，我们下次见，拜拜。